这是准备邮寄给粉丝的第一批红枣朗姆泡酒，共计100份。记得第一次品尝红枣泡酒的印象是绵密顺滑，枣香浓郁，这才是红枣的味道。红枣的甜美被酒浸泡后，在口腔中瞬间变得立体。每一瓶上都贴有二维码，收到的朋友请记得扫码帮我填写口感反馈表。如果整体反馈好，以后就按照这个标准来生产；如果反馈不好，那我再做调整，听取大家的意见后再生产。这样的方式虽然时间长了点，费用多了点，但我更希望做出大家更喜欢的口感。读着大家的每一条建议，我又增添了许多的灵感和收获。第一批红枣朗姆泡酒今天大爆发走，期待你们的反馈。去年做的红茶荔枝泡酒非常受欢迎，茶香呈现在后口，果味呈现在中口，果香和果甜呈现在前口。水果和茶搭配得当的话，整体的层次会非常的饱满。水果这2年基本上都泡遍了，接下来打算研究茶叶。现在一听到某种特殊的天然香气，就会莫名的兴奋。听闻吴裕泰的恩施玉露在制作上多了独特的裕泰密配工艺，比其他恩施玉露的海苔香多了一些馥郁花香，听着都让我心动。买回来先试泡一下。85度温水热泡的方式，茶香和花香都比较自然舒服，冰箱冷萃一晚的方式会多一些茶叶的甘甜和海苔香，而且天然花香更为突出，所以我决定采用冷萃的方式，希望独特的花香和海苔香能微妙的呈现在酒中。酒的冰点是酒精度减1除2，如果是40度酒，40减1除2等于 19.5， 那么这个酒精度放在零下18度的冰箱是不能结冰的，所以先降度，提前1天先将蒸馏酒调至15度后冰冻。结冰后用冰滴的方式可以取自然茶香的茶碱。因为最终我想要淡淡的茶香，所以水果香气不宜太足。最终我决定选用梨，最后加入少量黄冰糖，再倒入吴裕泰的恩施玉露茶酒，浸泡2-3个月后，我再来开封品尝。据说这个就是知否中明兰爱喝的错认水。我们今天开封，由于度数很低，而且酒体颜色清透自然，清澈如水，所以经常被人叫做错认水。喝起来有一种鼻气独有的清甜爽口的滋味，果味不是很浓郁，单独喝的话味道很一般，但它独有的清甜爽口，如果搭配其他水果一起泡酒的话，我想可能会是一个很有特点的组合。等遇到合适的水果，再来给大家继续分享。草莓威士忌泡酒的检测报告出来了，总酯含量偏低，但陆酒检测标准里总酯限于酒精度大于25度的陆酒，而我们的酒精度是22.8，所以总酯含量理论上可以不做判定。然而当酒精度小于等于24的时候，需要按照国标2758来执行。于是我又送过去3瓶检测沙门氏菌和金黄色葡萄球菌，10天后收到结果符合要求，所以这批酒从理论上讲是合格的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果泡酒的度数高于25度，那总酯含量就是不合格的，那么就是不符合标准的吗？抱着这个疑问，我又分别查了伏特加、威士忌和白酒对总酯的要求，发现我们白酒的要求是大于等于某个值，而伏特加和威士忌的要求是小于等于某个值。总酯含量的指标在构成我国白酒独特香气中起到重要作用，而伏特加为多次蒸馏而得的最纯净的酒，所以总酯含量越小越好。而威士忌大约70%的香气都来自于橡木桶的浸泡，橡木桶滋味是否会改变总酯含量，以后再做实验，但水果香气在改变总酯含量上作用微乎其微。这次泡酒又带出来几个疑问，以后慢慢解决。这几天我会分装酒，再选并逐个联系以前填过表的粉丝，随后邮寄给大家免费品尝。
邀请大家品尝的草莓威士忌泡酒已经装瓶打包好了，邀请到的朋友已经1对1的确认联系过了。这次一共是120份，明天发出，估计这周内都会陆续收到。最后拜托大家品尝后一定要扫码，认真填写口感反馈表。上次送的红枣朗姆泡酒，很多朋友的反馈特别详细，给了我很多新的灵感。这次又邀请了5位红枣朗姆泡酒反馈意见特别好的朋友再次品尝。好了，120位朋友等着接酒吧。草莓威士忌泡酒已经全部送出，第4批邀请大家品尝的红茶荔枝泡酒今天开始制作。单独泡荔枝最早有尝试过，虽然不难喝，但味道有点单薄。去年尝试红茶荔枝的组合，口感立马饱和了起来。红茶不能浸泡时间太长，否则会出现令人不悦的杂味。用冷萃一碗的方式，可以刚好泡出茶香和甜香。因为是邀请粉丝品尝的，所以我做了适当的降度，并减少了黄冰糖的用量。泡荔枝酒前几天会出现浑浊的现象是正常的，大概10多天之后，酒体就会慢慢的清澈。好了，等2-3个月后送去质检，合格后再陆续邀请大家免费品尝。我们开封橙皮百香果泡酒，因为有百香果，酒体有点浑浊，所以我们用咖啡滤纸来过滤。入口是橙子的香气，非常的自然；中口是百香果的酸甜，这种酸感比青梅的酸更加的顺滑优雅。后口略微有一点梨的香气，但瞬间被橙子的香气所掩盖。橙子的果肉做酒，橙味不太明显。橙子的白瓤有点苦，所以用去掉白瓤的橙皮做酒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苹果和梨本身不会带来太大的香气，但会吸收掉酒精的刺激感，让果酒喝起来更舒服。这个组合又给了我新的灵感，下次继续。